今天和大家分享一道翡翠文蛤的做法，学会了在家你也是大厨。第一步，准备半斤新鲜的文蛤，用水洗干净。洗干净的文蛤先放入一个干净的碗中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准备100克洗干净的菠菜叶，放入打碎机里，再放入50克的清水，盖上盖子给菠菜叶打成汁。打好的菠菜汁用蜜露过滤一下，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一块鸡胸肉，放入打碎机里，再放入几片生姜、几根小葱去腥。做这道菜，不喜欢吃鸡胸肉的朋友也可以用虾仁和鱼肉代替。鸡胸肉尽量打得细致一点，打好的鸡胸肉先放入碗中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开始调味，放入1克的盐、1克的鸡精、少许的胡椒粉，再放入提前打好的菠菜汁。菠菜汁我们可以分两次加入，用洗干净的手给里面的菠菜汁和调料一起抓拌均匀，再用手往一个方向搅拌，给鸡胸肉摔打上劲。打上劲的鸡胸肉再放入5克的土豆淀粉，放土豆淀粉主要可以起到打上劲的鸡胸肉更加的有劲道。打上劲的鸡胸肉先放一旁备用，接下来我们起锅烧水，给文蛤放进去蒸。蒸的过程中可以放上2根小葱、2片生姜给文蛤去腥，盖上锅盖蒸5分钟左右，给文蛤蒸开口即可。5分钟已经到了，现在我们给蒸开口的文蛤从锅中拿出来。再准备一个干净的碗，给蒸好的文蛤汤倒出来放一旁备用。再给文蛤肉的内部抹上少许的土豆淀粉，抹土豆淀粉主要可以起到馅料在文蛤肉里面不容易脱落。再给提前打上劲的鸡胸肉抹在文蛤肉里面，抹的过程中勺子上可以沾上少许的水。抹好鸡胸肉的文蛤先放入一个干净的盘子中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准备3包玉子豆腐，用刀给它切开，用手给改好刀的玉子豆腐轻轻的挤出来，再给玉子豆腐切成小块。接下来我们给切好的玉子豆腐摆在文蛤边上，摆的过程中我们可以摆成一个圈，这样看上去会更加的漂亮。接下来我们给摆好的玉子豆腐和文蛤放入蒸锅中，上气盖上锅盖蒸5分钟。再准备一个干净的锅，给蒸文蛤的汤倒入锅中调一个汁，放入少许的盐调咸淡，再放入少许的鸡精，不喜欢吃鸡精的朋友也可以不放。接下来我们给火关掉，用淀粉勾个芡。有很多朋友不理解勾芡为什么要关火，因为关火勾出来的芡不容易粘在一起。接下来我们给勾好的芡淋在蒸熟的文蛤和玉子豆腐上面，一道非常养生的翡翠文蛤我们就做好了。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